各位看官大家好，首先感谢大家对我第一期视频的支持，给我提了不少宝贵的意见。咱们书接上文，今天就来说一说艺术到底是怎么个搞法。本期内容呢可能略微有一点高能，各位做好心理准备。咱们先来碰一碰这个困扰的人类数千年的问题啊，艺术到底是什么。我在这儿呢给出一个听起来有点玄虚的解释啊，我倾向于认为艺术呢是一种能量，西方叫能量，东方呢叫气。这种能量能够驱使我们的理性与感性朝着一个未知的方向前进那么一点点。艺术家就是善于把这种能量封装并且实体化的一类人，艺术作品就是传递这种能量的中介或者叫载体。是不是听着挺玄乎的？别着急，后边还有更玄乎的。其实能量这个概念啊，还不是一个特别琢磨不定的东西。我们举个例子，比如说两个人在讨论一个问题，其中一个人被另一个人问住了，一时语塞，无言以对。这个时候呢，他可能就会说，哎，你稍等，容我想一想，这是个什么情况？是这个问题所携带的能量让这个被问的人啊一时间无法消化，他就需要先想一想才能再组织语言来回应。为什么要先想一想呢？是因为这种突如其来的能量会切断人的理性思维，但同时呢又刺激人的感性思维，他就只能先感觉一下，然后才能启动理性思维来组织语言。再举个例子，比如说我刚才对艺术的这个定义啊，如果您听了之后觉得有点懵，觉得要缓一下想一想，那么这个缓一下想一想其实就是说有某种能量作用在了您的理性与感性上。再说简单点，人的感情其实都是能量，只是我们的理性呢把它定义成了喜怒哀乐爱恶欲七种。当我们听到愤怒这个词儿的时候，我们并不一定愤怒，这就是感性和理性的这种区别。如果一个艺术家想让观众体会什么是愤怒，那他一定不是说把愤怒这个词的定义告诉你，而是要想一个巧妙的办法让你生气。那么顺着我对艺术的这个解释啊，往前推进一步，咱们尝试着复原一下艺术家从获取灵感到他把作品做出来放到展厅里的这么一个过程当中都发生了什么。我们大家一定都有这种所谓有灵感的时候啊，这种灵感呢其实就是一种能量，它有的时候来自于外部的刺激，有的时候是我们想事儿想着想着它就出来了。对于不同的人，这个灵感啊会有不同的结果。比如说呢，一个家庭主妇，他会因为有了灵感没准就做出一道特别好吃的菜。一个工程师可能因为有了灵感他就突破了一个技术上的难题。那么一个比如说心理阴暗的人，有可能因为有了灵感就思考去实施一场高科技的犯罪。这灵感啊其实就是让人在某个方面觉得自己比其他人高了那么一点点。艺术家有了灵感呢就倾注于创作当中，他就是把自己认为高过他人的那一点点东西通过他的这种专业技法，以比如说视觉听觉等等各种形式做成一个作品表现出来。那么做展览又是在干嘛呢？比方说策展人发现了一个好的艺术家，觉得他作品里那一点点能量确实是高人一等，也值得公之于众，那就可以做一个展览。策展的过程其实是策展人考虑能量如何有效传递的一个过程，借助一些手段，比如说灯光的渲染、空间的安排等等，目的呢是为了让观众在看到作品的时候能够特别有效地受到作品能量的激发和刺激。我们假设一个优秀的策展人啊给一个伟大的艺术家做了一个特好的展览，有多好呢？这展览要多好有多好，观众一进展厅，这个日常的经验啊瞬间就能被作品给打破，观众无法解释眼前看到的这些作品，但是呢似乎又感觉到了什么东西，他就会觉得自己好像明白了点什么，但是他又说不出来。走出展览的时候呢，观众可能会说看这个展览就好比自己经历了一场美妙的旅程，也有的观众觉得自己的想法在看展之前和看展之后有了一些微妙的变化。这就好比佛教中说的这个悟了，基本算是小悟，这就相当于是观众受到了作品能量的这种激发和刺激。刚才说的这种情形啊其实是理想状态下艺术发生作用的一个情况，但事实呢往往都不是这样的，特别是在面对所谓这个当代艺术的时候，这个过程并不是那么的美妙。
这就引出了我们上一期里遗留的另外一个关于这个看不懂艺术作品的问题。我们先从观众的角度来分析问题。上面我们提到了这个人的理性与感性，我们人的这个左右脑半球啊，其实一边控制了理性，一边控制了感性。这应该是个普遍被认同的说法。我这里呢，借用一张杜尚老爷子的作品图啊，来说明一下我们的脑子。大家看看这张图，杜尚呢是我很喜欢的一个艺术家，当代艺术的种种怪象啊，追根溯源都能赖在这个杜大爷的头上。关于这个始作俑者，我们以后专门找几期来讲讲他。这张图里呢有两个通道，但是呢只有一扇门，这扇门属于是顾得了左边就顾不了右边，也就是说可以完全关闭其中的一个通道，或者两边通道都是半开，但是不可能左右全关。我们现在无从知晓杜大爷当时做这个作品的时候的意图啊，我这只是拿来类比一下。我们的左右脑各占其中一个通道，一边理性一边感性，而中间这扇门呢，我们其实人人都有，但是大部分人都意识不到这个门的存在，你也就更无法控制它了。但是我始终觉得佛法上说的这个通过修行而达到的所谓明心见性，其实就是在处理这扇门。所以我觉得大彻大悟的人一定是可以随意控制这扇门的开合。而我们广大的普通人又是一个什么状态呢？由于科技的发达和社会的压力啊，人为了在世界上能有自己的所谓一席之地，我们这个理性的通道就要时时刻刻处在一个特别畅通的状态，这也就导致了我们这个感性的通道被压迫到了一个近乎于快要关闭的状态。昨天我还在朋友圈里看见有人发了这么一句，叫每天演好一个情绪稳定的成年人，大家自行感觉感觉这句话是不是听着就挺累的。现在咱们轻松一点啊，讲个故事。故事的主角呢还是我们的这个刁同学，上一集里这刁同学死了，我们这集呢先把他复活。不过这回呢，刁同学不再是那个靠抄袭起家的艺术家了，这回的刁同学是一个程序员，典型的这种理工学校毕业的理工男。最近呢，这个刁同学还找了一个女朋友，我们就叫她莎莎，还是这俩字啊，刁同学和莎莎。有一天莎莎就跟这个刁同学说了，周末咱没什么事儿，你带我去七九八看个展览呗，咱俩这认识这么长时间了，你都没带我去过七九八，你看你真是不文艺。这刁同学一听啊就挺不耐烦的，心想我平时上班这么累，难得周末休息休息，而且晚上这还约了朋友，我哪有闲心看展呀。再一想这个大山的桥几乎无时无刻的不在堵车，就是一百个不想去，但是他想归想也没敢说，最终呢是特别不情愿的开车带着这个莎莎去了七九八，一出门就得堵车，最后是查导航费尽九牛二虎之力啊，终于算是到了七九八，在这个七九八里转了八圈没找着停车位，不得已又把车开出七九八停到路边了。本来这个刁同学就没什么心情看展，结果再折腾这一大圈就更不想看了，但是一想这来都来了进去转转吧，于是跟着这个莎莎进展厅，也就是走马观花。过会儿呢一看这时间不早了，刁同学就催这个莎莎，走吧咱们回去吧，这晚上啊我这还约了这个隔壁老王有个项目要谈呢，一会儿再堵车咱们赶紧往回走。莎莎呢倒也还挺体谅这个刁同学，一听得了往回走吧。二人走出展厅，刁同学呢就问这个莎莎说，你看明白这个艺术家要表达什么了吗？莎莎说没看懂，我就是拍了好多照片发了朋友圈了，哎，你看这隔壁老王还给我点赞了。那你看明白了吗？刁同学想了半天也是没看懂。这二位呢就走到这个停车的地儿，定睛一看，违章停车让警察贴了个条。哎呦，刁同学这心里这郁闷的，心想这过两天还得请假去交罚款。这个故事啊我先把它就定格在这儿，各位一定看得出来，这个刁同学啊是被我塑造成了一个特别特别理性的人。我们日常生活的状态啊其实跟这个刁同学也差不了多少，既有各种各样的算计，也有各种各样的焦虑，同时呢又经常被这个生活啊弄得有点小狼狈。我们日常生活里这些能说得上来的需要我们不断去面对的问题啊，几乎全是要靠我们的理性思维来处理的。简单说呢就是我们太忙了，大家看这个忙字怎么写啊，
一个竖心旁一个亡，这多形象，心正在死亡，就相当于是说我们脑子里边的这扇门在逐渐逐渐的把这个感性的通道逼到一个关闭的状态。我们想一个特别极端的情况啊，就是说这个心彻底死亡死透了的状态，就变成什么呢？人工智能。人类现在研究的这个人工智能其实就是这么个玩意儿，它的一切行为都是靠逻辑的理性的这种推理来进行的。前一阵我还听说有一个这个关于人工智能创作艺术作品的报道，说的是人工智能画画，画出来的是一种看上去还挺高级的抽象画，还挺好看。但是大家记住一点，固然这个人工智能可以模仿艺术创作的过程，但是它永远不可能自己产生一个灵感而主动画出一张画。所以说过于理性的这种状态特别不利于我们去感受一个艺术作品，结果呢你就只能用看得懂或者看不懂来跟它对接。这就好比一个小学生想知道这个课文中心思想的标准答案一样，他知道了也就完事儿了。但是知道一件艺术作品要表达什么，可绝对不等同于你感受到的这件作品的能量。讲这个故事啊，并不是说这个刁同学自己有什么问题，作为一个普通大众来讲，这个刁同学啊没有问题。现实啊其实就是这么残酷，就是这样的逼迫我们去以一个特别理性的状态来工作和生活。但是人的这个感性啊是永远不可能被彻底消灭的，也就是说呢，我们脑子里这扇门啊永远都不会把其中任何一个通道给你彻底关上。所以优秀的艺术家他不怕你观众忙，想让你观众好好看作品，他们有的是办法。我们再次回到刚才的这个故事里啊，刁同学和女朋友莎莎来到了798，他们看见这个尤伦斯艺术中心正在举办一个叫徐冰的艺术家的大型个人展览，海报特别吸引人，于是决定行就看这个展。稍微了解一点艺术圈的同学应该都会知道徐冰徐老师，不知道也没事，我后边呢会专门找几期给大家介绍徐老师和他的作品。本来这个刁同学啊是一脸的着急回家和不耐烦，结果进了展厅，他先看见的是哪件作品呢？徐冰老师的《天书》。简略说一下《天书》这个作品啊，整件作品是个大型的装置，作品里边呢密密麻麻的全是伪汉字。所谓伪汉字，就是看起来这个字形结构特别像汉字，但却都是艺术家假造的字，根本就不存在。当然你也就更不可能读出来了。刁同学啊，先是被这件作品特别震撼的这种布展形式给吸引过去了，远看貌似都是汉字，于是他就想凑近了读读这些字到底都记录了一些什么。结果仔细一辨认，刁同学不禁是惊出了一身冷汗，这么多的字我居然一个都不认识。此时的这个天书就好像是一个黑洞，把刁同学的这种理性思维逻辑思维一下就吸了个干干净净。在回家的这个路上啊，刁同学始终就在回味《天书》这个作品带给他的这种说不上来但又特别特别奇怪的感受。突然间呢，他就想到了物理学上所说的这个暗物质，瞬间他觉得《天书》就像他揭示了好像暗物质的某种形态。于是不久之后，刁同学辞掉了这个程序员的工作，决定去做一个科学家研究暗物质。我编这个故事啊，是因为曾经听有的人把徐冰老师的《天书》就直接比作成是理性思维的暗物质形态，后来想呢，还真觉得就特别的恰当。徐冰老师的作品啊，特别特别善于的去阻断人的理性思维，进而呢，逼着我们下意识的去调整自己脑子里这扇门。这种方法特别特别像是，佛教禅宗当中所谓的棒喝。徐冰老师自己呢，是把它称作让思维重启。我们这个刁同学就是在看了徐冰老师的作品之后，思维被重启了。不过话说回来啊，优秀的艺术家毕竟还是少数，通常展览里面呢，是一个不那么成熟的艺术家在用一种比较晦涩的方式去探讨一个有点细枝末节的问题。往往这个细枝末节的问题啊，还需要观众具备一定的知识门槛才能跟他对接。可想而知，面对这样的作品，刁同学一定是没有任何感觉，而且肯定看不懂。可能刁同学还会因为自己看不懂而感到自己没文化，或者说是自己不够文艺。这样的作品和艺术家不一定就不好，
作品所探讨的这个问题呢，也不一定没有价值。但正是这种现象，促成了当代艺术和艺术制度面临的一个重大的困境，至少在面对普通大众的时候，就是一种无法对接的困境。好了，故事说完了，做一个总结。可能我们每个人啊，都有像刁同学这样特别特别忙的时候，因此呢，我们就更应该试着放松身心，尝试着啊自己去调整脑子里边的这扇门。毕竟说嘛，脑子是个好东西，我们不应该让它变得那么那么的理性，当然也更不能让生活过得太像一部机器。同时呢，艺术面前人人平等，有些作品啊，或许看完了没有感觉，没感觉就没感觉，没什么大不了的，很有可能您看见的就是一件做得不怎么样的作品，所以 let it go， 随它去就好。本期内容到此结束，您没听明白没事啊，您可以多听几遍。欢迎大家关注我的这个栏目，更欢迎提出自己的看法，我们可以共同讨论。下一期呢，我重点讲讲当代艺术面临的困境。谢谢各位，我们下期再见。